王小五痛失大飞机，仰天长哭。第一次见小朋友的悲伤如此具象化。大灰机飞走前一天，小五机长还在耍帅，这一副拽哥的架势能迷倒无数女熊。但由于最近天气热起来，馆长担心孩子会中暑，便暂时拆掉了。蛙哥一觉醒来，看到家被偷了，悲痛欲绝。由于哭得太伤心，还摔了个踉跄。馆长看到后于心不忍，补偿给孩子一个粉色小猪。一夜之间，从飞行员落魄到骑猪的哥，谁受得了？于是生闷气的小五直接被对着两脚兽，隔着屏幕都感觉到了这孩子郁郁寡欢。别看王小五1岁不到，但他吃过的苦比同龄小熊走过的路都多，就连照顾他的庞奶爸也卷铺盖走人。只因好奇女侠从基地相亲回来了，他要回去照顾亲闺女。小五原是我不配。这天小家伙和奶爸隔着铁丝网玩闹，结果刚想整活就原地摔倒，饲养员都被莽小五的这一反应给逗笑了。众所周知，莽仔带娃主打一个手忙脚乱。这天母子俩不知闹了什么矛盾，调皮的小五气得老妈一言不合就上树，结果孩子刚跟过去，小脑袋瓜就接住了莽仔的大屁股墩。冤种孩子心想：哎呦喂，老妈你长点心吧！要知道莽小五的爬树技能和花花有得一拼。一开始还以为孩子没有这方面的天赋，直到看见拖后腿的老妈飞奔而来，一把拽住想要征服大树的儿子。小五怎么也想不明白这一生为何过得这么艰难，而莽仔带娃主打一个越捶打越结实，小五免不了被妈妈练习拳法。丢熊脸的是他还经常被隔壁的表哥表姐看笑话。莽小五好不容易爬上木架，却没想到下一秒就被莽仔扔飞，无论孩子怎么躲都逃不出莽仔的手掌心。不过母子俩偶尔也有相亲相爱的一面，他们在木架上走秀，一开始还是气势逼人的架势，结果小五一不小心摔成小王八。本以为老妈会将儿子扶起，结果莽仔顺势一趴将大脑袋放在好蛋儿身上。不过小五经常被老妈教育也不是没有原因的。当莽仔趴在吊床上晒着太阳美美酝酿，一旁的小五偷偷赶来准备捣蛋，正当青团呼之欲出之时，就被好蛋儿堵上了。莽仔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，直接动手教育熊孩子。即便莽仔吃个竹子也不消停，热心肠的小五非要张开双手投喂，气得降重老妈一把推开儿子，内心 OS： 哎呀，天撒子乱也，我个人晓得。只能说莽小五的童年真的很完整，小年纪就有如此多姿多彩的熊生。如果大熊猫闹脾气有段位，八里台二姑奶奶喜乐绝对是王者级别。最近冯奶爸家中有事请了几天假，听不到小冯说相声的喜乐也没心情营业，出外场随便一趴就开始睡大觉，到了下班的点也不回去，主打大小姐倔脾气，一上来谁哄也不好使。都知道八里台二姑奶奶脾气大，但没想到她竟将降重一词发挥的淋漓尽致。要说被喜乐迫害最深的绝对是寇师傅。这天奶爸奶妈轮流上阵拿零食都喊不回去，老爷无奈之下对着孙女一展歌喉。老寇怎么也没想到哄完孩子哄孙子，一大把年纪还要哄熊孩子，然而换来的还是喜乐的漠视。你这个老登能别唱了吗？即便外面倾盆大雨，这小妞也要安营扎寨。奶妈于心不忍，赶忙喊孩子回家。宝儿，咱下来吧，多淋得慌呀！结果嗓子都快喊哑了，这位姑奶奶依旧是一动不动，喜乐还一副警惕的模样，内心 OS： 你们两脚兽怕不是要害我？就连滚滚们最爱的盆盆奶喜乐也不敢喝，生怕有刁民给他下毒。奶爸为了给孩子喝奶可真是愁坏了。这肚子黏，你尝尝你试试。他弹起总怕两脚兽碍着，然后还害怕脏。难怪小冯忍不住曝光喜乐的黑料，别家滚滚的竹林不是背景板，就是某些不听话小熊的自助餐。只有这位八里台二姑奶奶不走寻常路。喜乐还是最早这个院里有竹林的，然后都让他给拱死了，都让这喜乐给拱死了。这天喜乐坐木架上美美欣赏风景的时候，突然从耳边传来一阵熟悉的唠叨声。姑奶奶本想给奶爸个面子，结果对方竟然提起来别人家的孩子，气得犟种直接扭头不理，心想提格格干什么玩意儿，我就不回去。两位姑奶奶之间像是有着什么深仇大恨。当喜乐手拿小树枝坐在雪地里听姨们八卦时，突然听到最让他扎心的一句话，气得大小姐转身走，熊留给两脚兽一个背影。这倔脾气真不知道是随谁了。只能说喜乐明明有美貌，偏要靠倔脾气出名。八里台二姑奶奶果真是不走寻常路。飞云不愧是熊猫界的甜心教主，萌妹无论哪个年龄段都可爱到爆表。飞云星星小脸的飞云在少女时期就是颜值担当，难怪能让干妈一眼注意到这位萌妹。宝贝嘤嘤叫的小奶鹰更是萌化一群两脚兽，只能说能越考古大美云越爱的无法自拔。别看飞云软萌可爱，其实她打小就展现出非同一般的战斗力。这天干妈本想给宝贝打个招呼，哪曾想孩子这么热情，想要趴在对方怀里撒娇，于是试图咬坏栏杆，结果一不小心摔了个屁墩。即便如此，萌妹也要微笑注视释放魅力。虽然还是个宝宝，但她却是名副其实的干饭王。大连三宝排排坐炫竹子时，妙音娘子和金虎一言不合就动手，而一旁的飞云秉持事不关己，高高挂起原则，宝贝光顾着吃饭，连头不抬。难怪奶妈在一众滚滚干饭的时候，唯独对飞云乖乖吃饭的样子忍不住夸夸。靚女飛雲，
飞云好靓女。小时候的飞云比现在还要圆滚滚，两个腮帮子鼓鼓的，标准的米奇耳朵显得她像个大头娃娃。从没见过哪个小熊干饭都能散发可爱。如今的飞云在姨姨们眼中是优雅大美女形象，很少能见到飞云爬树的名场面。可小时候的萌妹也是个活泼开朗的熊孩子。只见她挂在树上委屈巴巴看向镜头，很难不怀疑这小妞想要撒娇，要奶爸奶妈抱下来。别看飞云如今13岁了，比例长大的她却丝毫没有岁月的痕迹。还是那个一个眼神就能迷晕两脚兽的萌妹，就连洗澡飞云也是美女入浴的架势。宝贝抬头望天，这一刻阳光刚好洒在她脸庞，谁能不被大美云的微笑所治愈到？然而飞云愉快泡澡之时也不忘宠粉，只见宝贝睁着明亮的大眼睛，还踹着手望向围观她的这群两脚兽们，古灵精怪的样子像极了害羞的小女孩。飞云虽然还是个未出阁的闺女，但母爱泛滥的她还很喜欢带娃。宝贝抱起小飞象的样子温柔到极致，还特意将玩偶放在下巴上。她望向镜头的这一幕，姨姨们的心跳都得漏半拍，就连奶爸也沉迷于孩子的美貌。这天到了下班时间，飞云一改往日乖宝宝的性格，无论对方怎么呼喊，这小妞依旧装听不见。睡觉了，飞云，别跟着睡，快！而奶爸上一秒还很严厉，看到飞云打喷嚏的乖巧模样后，立马变脸。公主回家。只能说飞云能成为美女不是没有原因的，毕竟她可是从小可爱到大的第一萌妹。终于找到大熊猫掌握人类语言的证据。哎，你这个时候才来啊？今天的盆盆奶已经喝完了。当花花被吐槽好懒时，快速放竹子的动作，仿佛已经看见了大明星的怒气值。这熊猫好懒呀，你看见没？为什么不要说花花坏话？会不给你脸看的。真的，他听得懂的。我把好乖。起初面对游客的各种质疑，花花还是能够好脾气的证明自己。好胖哦，脖子都看不到了。糟了。哎呦，好大个眼啊！但好脾气不等于没脾气。当花花再次被吐槽没脖子时，霸王花直接开启骂骂咧咧模式。骂骂咧咧吗？怎么了，花花？原本还在吃竹子的润玉，突然听见游客科普二狗名字的人，很难不相信润月听懂了，毕竟他的眼睛都快瞪出来了。真的第一次见熊猫的白眼熊，润月吃了不会说话的亏，不仅颇为无奈接受了爱的称号，心情好时还能配合游客拍照。别动，我拍个照哈。哎，好了，没配合我简直。同样的事情在其他小熊猫身上也会获得特殊关照，毕竟天大地大，游客拍照最大。别动，我给你拍个美照。哎，就这儿，别动，看镜头。能让爱九和二狗第一时间停止打架，也就只有吃饭和拍照了。到了，我去拍个照。哎，听说了，两个都挣完了，你看，你还得把头是成精了。毕竟营业大熊猫可是认真的。当听到有人谈论自己的尾巴时，大熊猫虽然不会说话，但是会用行动给无知的人类科普动物学。哎，熊猫是不是没有尾巴呀？哪怕有哦，我记得它好像有条黑色的尾巴。听到游客不满足自己的表现，大熊猫为了避免恶意投诉被扣团等待，只能满足游客所有愿望。你就让我看屁股。当顺顺坐在水池里玩水被游客吐槽粗鲁时，听懂人话的他紧急开启形象管理。那么粗鲁？咋了，听到了，还是有意思。小熊猫卡在树上舒舒服服的抠脚，结果没有边界感的人类突然恐吓它，吓得小熊猫立马转换方式。这招可会不会再躲起啊？丁丹，你听懂了不？我手了有点尴尬，哪个用手抠了？当小熊猫吃饭窝头舔手时，被游客妈妈当作反面教材教导小孩。听懂人话的小熊猫立即放下小手。妈妈，这个像那么大的孩子是手手。这是邋遢熊，不能说。听懂了，还有点懵，还有点生气。姑姑，你我好搞笑。不得不说，能和游客互动还会营业，也难怪能一统动物园江湖。原来福宝超喜欢的不止江宋女。 승이모님이 지금 역시 예술 활동하고 있습니다. 후보에게 선물은 할로윈 호박. 이거는 제가 할 수 없는 작업이에요. 저는 예술 감각이 조금 떨어지기 때문에 한달 뒤에 조각가 승이모님이 와우 정말 멋진 작품을 후보에게 주는 말 한마디.
视频中这个不善言辞的圣西姨母和江宋爷爷一样，也是福宝一家的饲养员，因为比较腼腆，就很少出镜。不过对福宝的疼爱可是一点不少。这天福宝又不想下班，躺在一边耍赖皮。圣西姨母没有催他，而是用竹叶和竹竿给福宝做了一个小扫把，坐在一旁陪他玩。宋爷爷也坐了过来，看向福宝的眼睛里满是宠爱。圣西姨母把扫把放到福宝身上，福宝开心地抱在怀里，找还想去牵姨母撑在一边的手。姨母伸手揉了揉福宝的肚皮，福宝舒服地躺着玩。圣西姨母就和宋爷爷一起聊天，像极了爸爸妈妈看着女儿玩命。福宝觉得无聊，就往圣西姨母身上蹭，窝在姨母脚下撒娇，还坐起来靠在姨母身上。宋爷爷拿着小扫把逗他，福宝有姨母当靠山，一口咬住爷爷的胳膊。圣西姨母笑呵呵地看着福宝调皮，手上一直帮他按摩。宋爷爷手伸到福宝脖子挠他痒痒，福宝一直往后缩脖子，索性全身靠在圣西姨母的身上，对着爷爷妈妈捣蛋个不停的福宝，一到姨母身边就特别乖，抬头看着姨母撒娇，抓着姨母的手放在自己身上，看福宝手里握着小扫把，姨母就教他怎么用这个扫地。福宝才不干活一下就把扫把分开，转头去抱宋爷爷大腿。这见风使舵的样子比小朋友都激动，披一张熊猫皮真是可惜了。姨母虽然不怎么爱说话，但对福宝同样也是纵容用力，吃饭都不舍得让福宝自己动手，把胡萝卜切成小块，一口一口喂给他吃，还不忘帮福宝清理眼睛上的疤疤，又检查一下福宝的牙齿，生怕这小胖妞有哪里不舒服。小零食还有旁边一大捆硬币，这是生怕福猪猪吃不饱。吃饱喝足的福宝跑去找妈妈贴贴，和妈妈嬉戏打闹，还躺在小吊床上，又是伸懒腰又是挠痒痒，呆萌的样子，难怪爷爷姨母都这么宠。这惬意的生活放眼整个熊猫界，也是独一份的存在。让他说话嘛？怎么让他说话呀？他吃着东西呢，他不会说话。谁能想到别的奶爸奶妈走红靠的都是大熊猫，而视频中的大熊猫华丽大火靠的却是有个实力护犊子的奶爸。对于粉丝的提问，华丽奶爸幽默的回答都会逗得网友哈哈大笑。当有调皮网友问奶爸大熊猫华丽会不会手撕饲养员时，华丽都愣住了，奶爸却一本正经的表示会来个手撕。怎么会撕我们饲养员呢？我们是他的奶爸啊，我们是他的奶爸，他们的习性我们是一清二楚的，不会让他动手的啊。在他动手之前，我们就会躲开的。一句动手之前我们会躲开，简直让人笑不活了。此时的华丽大概心想，奶爸您到底是信任我还是不信任我？当被问及为什么熊猫在笼子里时，华丽奶爸的回答也是不按常理出牌。我们饲养员是在笼子里。于是热心网友也忍不住和奶爸开玩笑，没关系，熊猫饿了会放你出来做饭的。当被网友问及华丽是不是溜肩时，奶爸也是不由分说的当即否认，有点溜肩儿，哪里溜肩了？然而下一秒又改口道。他的话可能会有点溜肩。不得不说，这奶爸真是嘴比损还硬，实力全是什么叫护犊子。但论起对熊猫盲目地爱，莫过于我们顶流女明星花花的粉丝了。为了一睹花花的芳容，有的游客不惜上树围观，吓得成都基地的保安大哥语言系统都紊乱了。这下不仅游客愣住了，树上的熊猫都愣住了。为了劝这些疯狂的游客，保安大哥可谓是煞费苦心。有让游客照顾一下后面的人，甚至把花花的爸妈都拉出来争宠。后面看不到花花的，看山西看花花的老爸老妈妈都在上面，和花花长得一样。见这些方法都没用，保安大哥又打起感情牌。吃饭了，赶快去吃饭了，别休息了，你们太辛苦了。还有那么大条件的游客，你尽量看上你的花花更要还是你们的身体更要？而趁着假期去基地看花花的人就更多了。不巧的是，花花这几天休息，于是保安大哥又改换了策略。好一个看见和叶犹如看见荷花，这就好比我要看范冰冰，你给我说看范丞丞也是一样的。总之也不知道这保安大哥哪得出的结论，让荷叶被迫当了一回姐姐的替代品。不得不说，这保安大哥也是有一颗有趣的灵魂，就是不知道花花愿不愿意臭弟弟带自己的番。